从 UH-60黑鹰直升机空中快速垂降执行反恐任务，身手相当矫健。爆破、攻坚、渗透，短时间内将敌人压制，战绩精湛。而他们正是有人间凶器称号的宪兵夜鹰特勤队，训练过程更是严苛。 嘴咬树叶，脸抹上泥巴，在沟中不断来回翻滚，甚至还得立刻爬上树，样样都考验体能极限。要完成受训，难度相当高。毕竟宪兵夜鹰特勤可是得扛下北部地区机场、港口等重要设施的反恐任务。而我国这支精锐部队，近年更和美军反恐主力绿扁帽有密切合作。其实美国会透过很多种方式来帮助盟邦那我们去学习它的一些技巧，不管是CQB 的限制空间战斗啦，或者说擒拿技巧，其实。 都是在学习美国第一线的作战经验。为了强化我国反恐能力，宪兵夜鹰特勤2019年就派小部队到美国和绿扁帽部队进行协同训练。而根据了解，台美关系升温，协同训练频率和次数都将往上增加。 而我国反恐部队与时俱进的作战能力，也让军事外交有一大突破。因为现在中东友邦国家也将派遣反恐部队来台接受训练，执行的正是宪兵夜鹰特勤部队。 切磋彼此的记忆。那如果说因为路途遥远的话，其实不妨他会透过第三国，也就是我们去传授一些中东国家、一些相关国家的一些特勤队的反恐技巧。台美关系越来越稳定，现在也进一步强化两国部队联合训练，也是要制衡中国持续的武力挑衅。三立新闻大彭中凯台北报道。